都知道洗澡10分钟，吹毛1小时，真的建议人手一台这个挂脖吹风机，它可以手握着吹，搭配一个可调节的挂脖支架，就变成一个挂脖吹风机。吹毛的时候就往脖子上一挂，就能实现一只手控狗，一只手梳毛了。机械按键防止误触，3档风力可调节，3种温度可切换，还有智能冷热风交替，不用担心热风会烫到狗狗。噪音小，风力大，只有230克，一杯奶茶的重量。边吹毛边蜡毛，不仅干得快，吹出来的毛发蓬松更有光泽，在家就能吹出宠物店的发型。